很多孩子课前预习只会干翻课本，根本抓不住单元重难点，家长没有时间陪同辅导，光靠孩子自己看书预习，效率很低，很容易导致课堂听课跟不上节奏。今天带来知达课程之 AI 知识点播课课前自主预习。进入知达 AI， 内置全版本全学科资源。点击课程自带的 AI 知识点播课，对应单元的知识点直接语音讲解，学生课前自己收听就能快速梳理本课重点。想要全套预习资源包的朋友，欢迎评论领取。